新买的鸡蛋切记不要直接放在冰箱里，学会这3个保存鸡蛋的技巧，放3个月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哪怕是夏天也不坏。你也赶紧试试吧。今天就跟大家聊一下鸡蛋，鸡蛋营养价值非常高，很多人都喜欢吃。鸡蛋虽然好吃，但是难保存。很多人把鸡蛋买回来之后就放到冰箱的恒温室里，认为冰箱的恒温室里温度低，可以让鸡蛋保存的时间更久。恰恰相反，因为冰箱恒温室里湿度非常大，我们把鸡蛋放到冰箱里，表面很容易结水珠。如果在鸡蛋表面结水珠，鸡蛋就很容易变质。再就是鸡蛋不要放在冰箱里的原因，大家都知道鸡蛋表面有很多粪便，里边有很多幽门螺杆菌。如果把鸡蛋直接放在冰箱里，这些细菌会在冰箱里蔓延，相当于在养菌，就很容易传到我们放到冰箱里的食物表面。我们在吃食物时可能就不卫生、不安全。下面教大家正确保存鸡蛋的方法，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先说一下错误保存鸡蛋的方法。大家都知道鸡蛋表面非常脏，很多人把鸡蛋买回来之后就直接用清水洗，因为鸡蛋壳表面有一层白色的保护膜，如果我们用清水洗，会把保护膜给破坏，存放1星期，内部就开始散黄变坏。如果你买回家的鸡蛋表面非常脏，我们可以找一个干抹布，把鸡蛋表面的脏东西、灰尘擦一下，就可以保存鸡蛋了。第一个方法，把鸡蛋放到蛋托上，就像我们买鸡蛋时，很多鸡蛋都是用蛋托装着。商贩为什么会选择用蛋托装鸡蛋呢？因为蛋托是纸质的，可以吸收空气中的水分，让鸡蛋不与空气中的水分接触，鸡蛋保存的时间会更久。我们把鸡蛋放到蛋托上也是有讲究的，大家会发现鸡蛋有一个小头一个大头，把鸡蛋放到蛋托上一定要小头朝下，大头朝上，这样鸡蛋存放的时间才会更久。打过鸡蛋的人都知道，鸡蛋大头这边有一个气室，气室可以隔绝蛋黄与蛋皮接触。我们把鸡蛋竖着存放时，蛋黄会往上浮到气室表面，不与蛋皮接触，这样鸡蛋存放的时间才会更久。第二，把鸡蛋放到大米里，把鸡蛋放到大米里时，也要小头朝下，大头朝上。就像之前没有冰箱时，很多老人就是用大米来保存鸡蛋，哪怕过炎热的夏季，鸡蛋也不会坏掉。因为大米可以吸收空气中的水分，还可以防止鸡蛋内部的水分流失。只要鸡蛋内部的水分不流失，不与空气中的水分接触，把鸡蛋放到大米里，然后放在阴凉通风处，存放3个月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很多人会说了，鸡蛋表面既然这么脏，是不是会把我们的大米给污染了呢？首先，我们吃大米时要淘洗大米，然后就是高温蒸煮大米。鸡蛋表面的细菌经过高温的蒸煮，不会对我们的大米造成伤害。第三，食用油保存鸡蛋，我们把鸡蛋放到食用油里，让食用油均匀的把鸡蛋包裹起来。只要鸡蛋表面裹上一层食用油，鸡蛋内部的水分就不会流失，鸡蛋就不会变坏。食用油还可以阻止空气中的水分进入鸡蛋内部，可以让鸡蛋保存的时间更久。把鸡蛋表面裹上一层食用油，然后放在阴凉通风处保存3个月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大家学会之后，赶紧分享给你身边的朋友或家人，让他们别再把鸡蛋直接放在冰箱里了。